开始吧。可以。这个是我另一个锅。好的。这是好的。对，这个是好的。啊，这就行。对，我不动，我连着没吃。这个合不合格，主要看利落，实在不能少。这才能追个车。这也是全部打的。对，全部合格。这个呢，也是合格的。只是说它的力走的是下限嘛，它没有高多少，高0.0%。就是正常的。对，正常的。对，也是正常。我们摄像头尽量把这些拍了，他来拿的时候，你就摄像头跟着他来就好。就是把这两个放到一个界面就好了。全部放在一起吧。有的放在另外一个吧。这个手持的以后有没有可能，就是新的那个什么？新的
不能吗？新的那种叫什么开发出可以测 IO 的那个 C 吗？哦，就是测碳吗？对呀、啊、不能研发吗？也能研发，就是价格不同嘛。哦，但是主要是这种东西的话，研发出来的话完全浪费，就是说投入嘛和产出成正比嘛，他也不会去研发这个东西。这样子。因为手机的话他们很少有需要测到碳这个东西嘛、嗯、对不对？当然要有钱的话单独为你研发一个也不成正比。那这个其实是合格的，因为它的面太小了，接触面太小了，肯定是漏光的，所以它的才会影响这个对目1.99已经是很不错的了，是的，肯定它的效率是2.0嘛。哦，只是它比接触面嘛，然后反正会，然后反正会，哦，会影响。相当于说它打产品。那我们待会儿这个这样子测。高霜啊，香水机啊，那些都有。这个是也是这一个刚好达标。它虽然是显微，但是它刚好刚好哦，就是在那个范围内。哦，你设置的是要大于它才会。就是说，它提醒你有可能会销售的喽，那我看你们很懂的感觉。我们稍微知道一点点。这种是接触面。接触面感应到什么？因为它前面不标过吗？啊，这个也是。也是合格的，反正没有标过，没有提示都是合格的。那你们老板在那个广告里头放一个广告，你们是不是已经成把摄像头留在里面？嗯。你们是不是有经常在那个网上啊、抖音、百度什么之类的？对，也有的。哦，这个要哎，那我们其他这样子测是不是也可以？留那个纸，这样是纸在这里。行，这个起来了，再小一点。要把这个遮住吗？不是，它在这里感应到样品才行。就是这个小样品。嗯，这个还有个弹簧。嗯，还有个这个小小的，这个小应该也是要反过来。这个小弹簧的话不好放啊，你反过来它就连着它就滚。要我们都捏住它，然后就在那里放着，这样子它也会漏光。是啊，它都会漏光，因为它捏住了太小，捏住也不行吧。也差点吧，反正就这样子来吧。有的东西确实条件它不允许嘛。不过到时候你们弄的时候，就是尽量不要对着自己嘛，它这个还是有辐射的。哦，你说就是这个上面那个发光的那个。哎呦，掉了。我们先测这两个吧，最后再测。还是这样子随便保护一下吧，行就行，不行没办法，这个东西。太小了。
还是很厉害的哦。太小了。可以再测一下这个中间这个位置。0.01，就七也差不多，几个都合格，0.01差不多了，其实。也是。就是木偏差0.01几的一个地方，其他都没问题。